我是个干装修行业10几年的人，在别人眼里觉得干这个行业挺挣钱的。其实一家活下来，在我们手里没有多少钱，而且呢，客户的要求今年要达到，客户要随叫随到。其实我想说的是，毕竟是手工做的，它不是模板刻出来的。就算是模板刻出来的，它也有误差。你说人民币它还有错版的时候呢？我们是做手工活的，它哪里没有一点瑕疵的呢？肯定是有的。碰到不好说话的客户，他就使劲的说，有的时候真的搞得你愁眉苦脸，不知道怎么说，只能说仁者神龟，不仁不行啊。做装修真的需要脾气好，心态不好，不然真忍不住。再一个，现在竞争力又大，我们没有客源的时候，我们要拉客源，因为我们就是走量的，做的活越多，每年累积起来才能挣点钱，所以我们也要筹客源。还有一个大问题，就是活干好了还得结账。现在那个账是真难要，它是拖了又拖，拖了又拖，它能够拖得你没有脾气。唉，刷到我的朋友给我支个招吧，在装修这个行业真的是干到头了，真的是不想干了，确实太累，身体累，心也累。我要带你到处去飞翔，走遍世界各地去观赏，没有烦恼，没有那悲伤，自由自在，身心多开朗。我就是想多挣点工资，然后攒钱买个房子，周末能去下个馆子，给媳妇儿买一个能嘚瑟点的衣服。这事都是小事，照样压死你是否也还是在丰富多彩的路上，注定经历风雨，让它自然的来吧，让它悄然的去吧，就这样微笑的看着自己，漫步在这人生里。用角磨机的都是狠人，想想角磨机的事故就后背发凉。用砂轮片容易爆偏，用锯片碰到钉子会反弹。我用到的是一种新型的木工锯片，它解决了砂轮爆片和锯齿反弹的问题。安装现场特殊的切割很好用。春节过完了，又要开始搬砖，好用的工具可以事半功倍。这是一把背板槽开口钳，3刀头设计，可以满足不同的开口尺寸。高速钢刀头，锋利耐用，剪口平整。如果你安装的家具需要剪封边皮，点击左下方小黄车下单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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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啦。用定位模具打出铰链中心孔和两边螺丝引孔，开孔器的定位间就能非常精确去开孔，而且固定铰链时也不用担心会打歪。同款好用的工具在视频左下方小黄车。还记得年少时的梦吗？像那永远不凋零的花，陪我经过那风吹雨打，还是时空长，看层次变化，那些为爱所付出的代价。愿你今年所有的遗憾，都是来年惊喜的铺垫。愿你在我看不到的地方安然无恙，愿你的冬天永远不觉得冷。你放下了所谓的尊严，已不再是从前的少年。
偶尔也会笑着说起从前，眼角挂起了未眠的昨天。他说别闹了，我的朋友，昨天都已随风远走，要学会对生活低下头，学会笑着承受。为什么我一见到你眼神就涣散？为什么和你没聊几句腿就开始颤？我爱上你的眼，我想吻你的脸，想把你紧紧地放在。角磨机千万不要装锯片，太多血淋淋的教训历历在目。好在现在有了这种新型的木工锯片，即使是木头里面有钉子也不会反弹，而且像 PVC 管、铝合金、橡胶等通通都能切。需要的师傅视频左下方小黄车下单吧。开吧开吧，任你娇艳的盛开在春天里，无声的风，无声的雨。不如留情，不如发个深情，删掉所有关于你的回忆。不如感性，不如回到人群。背上你的行囊，带着你的倔强，此刻准备流浪。青春的脚步不容慌张，就算遍体鳞伤，就算满怀惆怅，也要学会遗忘。永恒的翅膀指引你方向。这个抽屉面板安装夹你有用过吗？师傅们都在用，用了都说操作简单，缝隙调整更容易把控，特别是多抽屉的安装，速度非常快，装好的抽屉面几乎不用调整。师傅们可以点击视频左下方小黄车下单。在我的怀里，在你的眼里，那里春风沉醉，那里绿草如茵，月光把爱恋洒满了湖面，两个人的篝火照亮整。那悲歌总会在梦中清醒，诉说一点爱上过的往事。那看似满不在乎转过身的，是风干了眼后萧瑟的影子。不明白的是，为何人世间总不能溶解你的样子。这种设计完美的解决了一把锯子可以多种用途，锯条可以随便拆装，不管是工厂安装还是户外使用还是手工制作，想锯金属锯金属，想锯木头锯木头。这是大家最常见的缝隙，只需要剪一个不要钱的板条，在缝隙最大处卡尺寸，挨墙画线，用锯沿线切割，就很轻松的剪辑。如果您喜欢我的分享，关注张岭，不断更新定制家具安装细节。酒红灯绿的灿烂春光，醉了多少个无知的疯狂。谁都有权利做梦一场，最后的结局是梦断情伤。眼花缭乱的欲望天堂，有多少人迷失了方向？看不清那些虚伪寻常，可偏偏还想尝尝爱的芬芳。
不需要真相。信仰在何方？你把心丢在了温柔乡，整天拥抱着爱的幻想。曾经的承诺当作儿戏一场，所有的幸福都是你给的想象。你把心丢在了温柔乡，只想沉醉在花的海洋。多少真爱已经悄然散场，你是否还能回到当初的模样？呵呵，又接工程了哦！等工程一做完，我就买1斤五花肉，半斤炒土豆，另外半斤马铃薯炒五花肉，好好犒劳自己哦。可曾经都成了过往，等到树叶都泛了黄，等到眼里全是伤，最后却都是我在那儿傻站着不去往人。像这种3合1的障塞拧的有点过，手附近可劲。给大家推荐一下这个强磁的劈头和灵气。我想起一壶酒给你，放在你思念我的心底，以后再相聚，你听我最后言语，说的都是你。好多师傅都不喜欢开铰链孔，现场开孔一个收5块，它不香吗？看我用的这个固定式的开孔工具，只需要搬动手柄，就牢牢地固定在门板上。配套的4齿3刃高手，排泄好，开孔速度快，开一个就是5块。而且固定式的开孔方式，开的孔距也非常标准，几乎和工厂开的一模一样。有需要的师傅点击左下方小黄车下单。铰链开孔模具终于到货，用丢了好几个了。经常需要现场开孔的师傅可以试试。铰链边距从3毫米到7毫米可以自由调节，开孔深度也可以限位，模具能定位出中心孔和固定螺丝孔，开孔速度快，定位精准，铰链也打不歪。兄弟们可以点击视频左下方小黄车下单。这种曲线锯锯条你们用过吗？它是双向的锯齿设计，在对板材异形切割时，能很大程度的避免爆边问题，特别是定制家具安装现场的切割，切口处更容易收胶。对于不习惯反向使用曲线锯的师傅，不妨试试吧。视频左下方小黄车就可以下单。嘿，老婶儿，新年好！我是在郑州做家具安装的张玲。今天是2023年1月21日，农历的大年30。非常感谢这1年来大家的支持。回首过去的1年，钱没有赚到，家也没有照顾好，饭也没少加，大大小小身上又添了很多疤痕，最突出的还当属腰间盘。但值得庆幸的是，我仍然站在这里。回首这1年，此处省略10万字。昨天已经过去，我们还要展望美好的未来，把信仰送给大家。你的征途是荒芜的尽头，最繁华的使用。此去山水长远，无论荆棘亦或坦途。请看好你曾经的激情和理想，在这个怀疑的时代，我们依然需要信仰。祝你鼎沸生意，祝你喜乐结安，祝你清澈圆满起波澜，无畏无愧无憾。请务必相信东风浩荡，飘扬晴朗，彼岸有光，加油！抬头的一片天，是男儿的一片天。曾经在满天的星光下做梦的少年，不知道天多高，不知道海多远，却发誓要带着你远走到海角天边。不负责任的誓言，年少轻狂的我，在黑暗中。施工中经常会遇到狭小空间打螺丝，手钻根本伸不进去。这个小工具一定要试试，像这种极小空间的板材锁螺丝，在地面固定，既方便又节省时间。视频左下方小黄车同款工具下单吧。
在我的怀里，在你的眼里，那里春风沉醉，那里绿草如茵，月光把爱恋洒满了湖面。像平常这种摇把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墙写的太狠，板条放不进去了。下边放以前还有3厘米的，然后上边是这样。这个时候，这个摇把板子很不好处理。我现在给大家分享一下我是怎么处理这样的手头的。这个手头条，因为它太宽了，我握了5寸锯切不透，所以呢，我现在需要从中间把它给分开，就是出成一个4份的板条，然后我们再进行这样的切割。这个8份板条线，我们给它冲成了2条4份的，然后咱画一下线。画线呢，就是一个垫片的，把板条垫一边，然后把这个板条放在一起。然后我们沿线切割，把板条给固定紧，然后好去切割。然后我们放下它，合适不合适？这样就把它给切出来了，还可以将这种小缝呢收一下条就行。我看见一棵树，看见黄昏和日出，生命中有个你，总在我身边守护。多远的旅途，多少个寒暑，和你在一起就觉得满足。有你就幸福，那是阳光的温度。爱是一双翅膀，陪我飞过山谷。有你就幸福，那是岁月的礼物。一个温暖拥抱。我手里拿的是一把3合1孔帽钳，可以用它把家具的封边条剪成直径15毫米的圆盖帽，在处理视线内比较明显的3合1孔时，就可以完美的遮盖，简单好用，方便携带。兄弟们，我手上拿的这个是固定式的铰链开孔工具，这个红色的手柄按下去就能牢牢的夹住门板。开孔器的柄是内6方的，开孔时不打滑。4齿3刃带线位的刀头，排卸好，开孔速度快。使用时调整好边距，把开孔器放入固定环，按压手柄就能轻松快速的做到铰链的精准开孔。同款工具就在视频左下方的小黄车。不知道为什么让我遇见了你，在那个阳光明媚的春天里。不知道为什么让我爱上了你，在这个错误的时间世界里。我其实有很多话要对你讲，但原谅我不能说得太明了。
你是否也能感受我这心碎的感受？你是否也曾在梦里梦到我？在冷冷的黑夜里哭泣，分不清眼泪和雨滴，慢慢的淋湿。付出的这些年，没有任何改变，渴望着有一天梦想会实现。一路的坎坷都在所难免，谁不是把压力扛在肩？让每个奋斗的人都值得点赞，风霜里绽放最美的笑脸，坚强的面对生活里的难。不要跟我说你没钱，我是来要账的，我是来借钱的。想办法把活干好，是我操心的事；打仗算了，是你操心的事。拼命挣个血汗钱，不是养活你一家老小。你催我干活的时候理直气壮，恨不得把我当驴使；结账的时候你玩消失，这理由那领导，哎呀，这逼让你给装的，你啥也不是。不要跟我说明天、后天、过几天。也别说你的钱没有要回，我想问问，如果我等到你的钱要回来了，你会分我一半，还是说你的钱要不回来，你就不给我？又到年底了，我不想听你讲故事，按时结账是你的诚信，人品行不行？咱清账见高低。安装中经常遇到这么小的间隙需要锁，小螺丝刀也无法完成。这种小的棘轮螺丝刀终于被我找到了，正反可调节，最小可以深入3公分的缝隙。好用的工具就在视频左下方小黄车。我是个干装修行业10几年的人，在别人眼里觉得干这个行业挺挣钱的，其实一家活下来在我们手里没有多少钱，而且呢，客户的要求今年要达到，客户要随叫随到。其实我想说的是，毕竟是手工做的，它不是模板刻出来的，就算是模板刻出来的，它也有误差。你说人民币它还有错版的时候呢，我们是做手工活的，它哪里没有一点瑕疵的呢？肯定是有的。碰到不好说话的客户，他就使劲的挑，有的时候真的搞得你愁眉苦脸了，不知道怎么说，只能做忍者神龟，不忍不行啊！做装修真的需要脾气好，心态不好的，不然真忍不住。再一个，现在竞争力又大，我们没有客源的时候，我们要拉客源，因为我们就是走量的，做的活越多，每年累积起来才能挣点钱，所以我们也要筹客源。还有一个大问题，就是活干好了还得结账，现在那个账啊是真难要，它是拖了又拖，拖了又拖，它能够拖得你没有脾气。唉，刷到我的朋友给我支个招吧，在装修这个行业真的是干到头了，真的是不想干了，确实太累，身体累，心也累，真的太难了。我是个干装修行业，不怕苦，不怕累，就怕什么都不会。人生很短，很多事情要准备。不怕苦，不怕累，人生短短的轮回，努力奋斗才可以有出头天。是那夜空中最美的星星，照亮我一路前行。你是我生命中最美的相遇，你若安。Do up a do up shoo, be do be do up a do up a do up shoo, be do be do up a do up a do up shoo, be do be do up a do up a do up shoo, be do be。是那夜空中最美的星星，照亮我一路前行。是我生命中最美的相遇，你若安好便是经典。是那夜空中最美的星星，陪伴我一路前行。睁一睁眼，庸庸碌碌又一天，枯燥无味的日子难免会厌倦，想要去改变，却难逃柴米油盐，心底有种呼喊，它叫做不甘。常常一个人莫名其妙的心烦，内心想要的生活永远在天。有斜角的柜子收口板斜角，我是这样做的。
找一块不要钱的板条，靠在柜体上画出顶板角度，再拿收口条比其刚画的线，在收口板立面画线，用角度锯进行切割，收口板两侧角度是一样的，这样收出来就得很完美。除了梦里再没见过你，你知不知道我多么想你？每分钟都在压着内心涟漪，为什么你感觉不到我？你们以后就叫我做大哥，我就教你们练功夫。好，大哥。波浪追逐波浪，寒鸦一对对，姑娘人人有伙伴，谁和我相偎？铰链开孔时最怕遇到生态板，搞不好还要赔门板，不妨用一下这个固定式的铰链开孔器吧，轻轻搬动手柄就能牢牢的固定门板，闭着眼睛也打不坏，而且开孔边距也一模一样，非常好用。需要的师傅点击视频左下方小黄车就可以下单。最近超火的抗冲击劈头终于到货，原视频分享给大家，同心度高，磁性强，配合起子机没有它干不断的螺丝，值得推荐。兄弟们，只要不是固定厂家安装，你们也一定会遇到现场铰链开孔。柜门的平整度有一部分也取决于铰链的精准边距，这是我一直在用的铰链开孔定位模具，插入铰链边距定位柱，通常18后的门板边距调到4毫米，调整开孔器的深度定位环，深度一般14毫米，拧紧固定螺丝，用银孔钻头分别打出铰链孔杯的中心孔和2个螺丝孔，开孔器对准孔杯中心孔开孔。这么标准的铰链孔，闭着眼睛也打不歪。加快速度，这里我们来一波操作。是那夜空中最美的星星，照亮我一路前行。你是我生命中这样开出来的铰链很哇塞吧？不如两情，不如发个深情，删掉所有干预你的回忆。不如感性，不如回到人群，做你的甲乙丙丁，给我看到他们说友谊的模范情侣。不如我和你往里一放，看吧，往里一放，吸入了，吸的可结实，不用用手扶。这不是放不进去，来一下。那悲歌总会在梦中清醒，诉说一点爱上过的往事。你看似满不在乎，转过身的是风干了眼后萧瑟的影子。不明白的是，为何人世间总不能溶解你的样子？是否来迟了明日的缘？家具安装时，像这种弯弯曲曲、凹凸不平的墙面，还能切得严丝合缝，都是用的这套小工具。先把板夹临时固定在柜体的顶板上，再用配套18直径的圆片，用铅笔沿着墙体画出需要切割的曲线，沿线切割就得到了精确尺寸的收口条，简单易操作，新手安装也能轻松搞定。视频左下方小黄车里有同款工具。